箴言二十七章二十四节，因为资财不能拥有，冠冕岂能存到万代？在这里，作者提醒我们，有关资财是谈到钱的问题，冠冕谈到权力的问题，两者都不是能够长存的，也是价值有限的。对于担负牧养责任的人而言，这节提醒我们，牧养羊群或是儿女，我们的动机是什么呢？我们是看重人还是看重名利？我们应当如彼得前书五章二节所说的，务要牧养在你们中间神的群羊，按着神的旨意照管他们，不是出于勉强，乃是出于甘心，也不是因为贪财，乃是出于乐意，一切都是以主为中心，以爱为出发点。